妈，我爸房子。妈，我爸房子。父とつつましく暮らす少年の夢。我们要买房子。哇，买房子，买房子，快点买房子。你们不是想开理发店？那是我太太生前的梦想。你唔知啊吗？过年来哦，帮隔壁一边啦，足足去一杯啦。你很讨厌呢，你很讨厌呢。吹喇叭，不平等。他是房东，大家都叫他老狐狸。那有爸房子。我们要利用不平等，创造不平。跟强的人在一起就往上爬，你要跟弱的人混，就往下掉。你不要跟他走得太近，关我屁事！我看着他的背影就知道，失败的人，在乎别人感受的人。关我屁事！关我屁事呀！何もかもが揺れ動く時代の中で、ただ夢を叶えたかった。你想要跟我一样。少年が選ぶ未来は、オールドフォックス、11歳の選択。